这就是艺德。国潮音乐节突然下雨，德云社张云雷坚持演出获好评。所谓艺德，其实说到底就是两个尊重：一要尊重自己的艺术，二要尊重自己的观众。近日，国潮音乐节在海南陵水如期举行。德云社的大师兄、相声演员张云雷遇到了突发状况，可是他的表现却完美地诠释了什么叫艺德。如今虽然北方下了雪，但是海南依然经常下雨。这一场国潮音乐节开演的时候，天空中就阴云密布，好像是要下雨的样子。张云雷上台以后，刚开始还非常高兴，跟粉丝说自己庆幸总算没下雨。可是当张云雷开始唱最后一首歌，也是他的代表作《探清水河》的时候，天空中突然开始下起了雨。正在演出的张云雷并没有受到下雨的影响，而是继续自己的演出，就像是什么都没发生一样。要知道张云雷的身体受过伤，阴天下雨是非常难受的，可是他依然高质量完成了自己的演出。张云雷雨中坚持演出，也获得了大家的交口称赞。所谓的艺德，并不是在舞台上喊口号、唱高调，而是像张云雷这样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去做。张云雷作为德云社的大师兄，无论是业务能力还是人品，都配得上这个位置。他虽然当歌手的时间不长，却无比热爱这个舞台，什么都不能阻挡他完美完成一场演出的热情。这已经是张云雷第2次参加国潮音乐节了。作为一个专业的音乐节，能邀请张云雷参加，并且还让他最后一个出场，也能证明业内对他的歌手实力是非常认可的。张云雷也没辜负国潮音乐节的信任，哪怕是在雨中也坚持演出，确实是个艺德高尚的演员。